得一块钱是吧？啊，块钱一个，整整十块钱。十块钱。这个一块钱一斤的骨头买了四斤，其实我一直想做一期这个酱骨头的，但是我们这里的骨头，你看这酱，这个还算肉比较多，我们这里的骨头全都把肉剔完了，所以我就打算把它拿来熬汤，然后顺便再吃一点肉。现在呢，把这个骨头焯一下水，来开始熬，把这个骨头全部放下去。好了好了，关火，把这个捞起来。然后放进水里洗一下，再来一点水，这里面再放一点葱、姜、蒜、当归。这个已经炖了三个小时了，这个汤都炖白了。然后弄了点海带，还有豌豆，再来一点水，去弄了一点这个空心菜，现在准备把骨头捞起来，然后开始煮面。最后一根下面条，然后把空心菜放下去，来一点猪油、味精、盐、酱油、醋、葱花，这个就不放辣椒了，这个主要是喝这个汤的鲜味。这个是不改的，料多。
人的脚上吃。还没你吐啊，我就会有脚吐。有的。那骨子在里，脚底的，别人你的腰嘛，这个是。王家这骨头哪里是空了摔的？王家这骨头是哪来的嘛？他有猪的嘛？没猪为鸡，倒是面的。我在他那他们看的。我二十八个月光晒着嘛，把大包骨子晒，我大机器晒不出来，小机器。为啥子嘛？又为啥子？嗯？哎，我拿那个机器看到我的身上看你身边，像我可能是嘛，自己我就摆着摆起来吃。